大家好，我是小侯。今天下午又在给孩子们准备柴火，明天又给孩子们烧饭。这2天下雨嘛，柴火也不干，也挺湿的。我们一般现在不好捡柴火了，现在雨季，这些柴火都是拿钱买回来的。不买给孩子们烧饭，没有柴火烧，所以用电呢，咱们也用不起，只有买柴来用这个锅烧。明天烧饭的时候，这个锅要烧一个，那边还有一个大锅，要烧个300多斤的大锅。也要跟孩子们烧一个，所以说今天下午就得把柴火弄上，明天早上就开始给孩子们烧饭，给他蒸米饭，米饭就用电箱蒸啊，煮肉都用这个柴火煮，还得给孩子们下点面条。今天给孩子们买了200块钱的馒头，明天给孩子们吃。小孩现在就是这样，馒头啊，也要最便宜也要4毛多，4毛一个，买大点的还要1块钱一个。我们这是买的，小的就是4毛多5毛钱一个。所以说买馒头啊，比怎么说呢，比蒸大米饭要划算一点吧。馒头不用电去蒸，如果说蒸大米饭买米就要用电去蒸。我们这里电太贵了，就是1.2度。因为这是个养殖地，它电费都特别高，水费也挺贵的，水费都要7块钱一吨。所以说什么地方都要好好的规划，好好的算着，用精打细算的。因为小孩困难就在这些地方摆着的，因为我身体也不好，这段时间可能我说话大家都听不清楚，因为房租快到期了还没抽齐，也着急上河。孩子们生病也急需用钱，也着急上河。这次科技也要做手术，也着急上河，这是没办法。这个科技这肿瘤挺大的了，没办法，也得去给医院说情，求医院的大夫，也得跟他把那个肿瘤做了，做这个肿瘤又是2000多，说没办法。给他们做，不做这肿瘤越长越大。非常感恩每一位家人们对小燕的孩子们的帮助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这一路不离不弃的帮助，非常感恩大家，谢谢。